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看电子。使用充电器，大家没遇到过这样的情况，插上以后明明是可以充电的，我们看是可以充电的，但是这个功率却很小。它不只是这个插口这儿接触不良，你看过一会儿它的功率就会下降，然后稍微动一下它的功率就会上来。这是一个两安的充电器，很显然是不能用了。下面我们把它打开修一下。它的打开部位应该是这边，这边焊接的非常严，所以呢这边是不能够打开的。我们只需要给这端加热，然后用刀片给它撬出来。加热温度暂定是140度，把胶烤软以后我们用刀片给它撬出来。好，加热了一段时间，胶就已经化了，用这种壁纸刀就能够把它撬开。好，到这里基本上就给它打开了。它是这样插在我们这个电源插座上的，这段是一个 USB 的插头。现在的故障呢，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，有的时候输出电压高，有的时候输出电压非常低，主要是电流不足。现在我们首先看一下它的内部电路构成。这端是220伏输入，这是开关变压器，这个是300伏滤波电容，两个并联的。这个是供电滤波电容，是芯片的供电滤波电容。这个是跨界在火地与热地之间的抗干扰电容。这两个是输出滤波电容，这个就是输出的 USB 插孔。这端是220伏输入，经一个保险电阻把这个交流电压加到整流桥的交流输入端，从这端输出正电压，这端输出负电压，经这个电容和这个电容并联滤波以后，得到一个300伏电压。300伏正电压经这个2.2兆的电阻送到了我们芯片的一角供电端。这个芯片的型号是 CSC7102， 它的一角是供电，二角是稳压引角。在这里是检测二次供电反馈绕组上的电压，经这个 2.2K 的电阻反馈到二角进行稳压。二次反馈绕组上的电压经这个二极管整流再次给一角进行供电。三角是内部误差放大器补偿引角，外接补偿电容，但是在这里它没有使用电容，只是空着。四角是内部功率管的原极，对地接了一个 0.5欧 的电阻，同时在这个引角上还起到一个电流取样的作用，能够限制电流。五六角是内部功率管的漏极，通过开关变压器的初极接在我们这个300伏上。旁边的二极管电阻电容组成了 DRC 房间风电路，在开关变压器初极产生交变的电流，在次极就产生交变的电压，感应给后级输出供电，同时通过二次反馈绕组反馈回来给芯片进行供电。这端这个芯片型号是 CSC7720， 它的引角很简单，一二三角是接地角，四角是供电角，五六七八是输出角。这个位置接到我们开关变压器的负极输出端，这端是正极输出端。当有负载接入的时候，对变压器形成回路并进行整流，相当于我们的二极管是反向接的，也就是这端接它的负极，这端接正极。但是呢，由于这个芯片它的电流比较大，我们这个充电器最大电流是两安的。说了半天它的故障点在哪儿呢？我们在动这个 USB 的时候，它的这个引角我发现是开焊了，而且非常的不明显，它跟着一起动，而且这个引角的触点发黑，所以呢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引角给它焊结实就可以了。所以呢，当充电器遇到这个故障呢，千万不要扔，可以把它打开补焊一下。补焊完成，我们插电试一下，我们看一下效果，5.4瓦，现在无论怎么动它的功率都是5瓦左右。所以当遇到功率不足，也就是充电慢的时候，一定要知道是这个充电器坏了。
而且呢，它的故障也是非常简单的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